接着上课。这节课的话呢，我们学习最后一个病，腰疼。腰疼，我们讲以前学过了相类似的疼痛，是不是？疼痛的特点，只不过这个疼痛的话呢，已经到了身体的讲的最后一个，就是在腰部的疼痛。腰疼有什么特点呢？古代中医是这样说的，病人腰疼，医生呢头疼，知道吧？所以这个病很麻烦的一个病。当然现在呢，在中医内科学当中的话呢，已经去掉了一大半了，很多腰疼的话呢都到骨科拿走了，是不是？为什么？骨科给你推拿按摩一下，给你牵引一下，是不是？一说的话呢，就是腰部，你像腰部有没有其他的什么脏器之类的东西，不就是我骨科的筋伤啊，骨伤，骨头上有什么问题啊，是不是？这就是我骨科的病，所以好多腰痛都到骨科去了，是吧？我腰疼就到骨科诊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腰疼就被骨科诊查了。为什么诊查了？冬天给我一搬一拉怎么样啊？本来就是拉伤的，这冬天一冷一拉怎么样啊？啊，伤得更厉害，那是真正的三个月没好啊，站不住啊。所以在这个方面呢，还是要注意一下啊，还是注意一下腰疼。那么我们来看看腰疼概念，它的名称的话呢也叫腰际疼，是不是？腰际，好，它指的是什么呢？外感内伤，还有一点最多的叫闪挫或者挫伤。哎，这个挫伤这个词啊实在太多了，知道吧？哎，古代的话呢，将所有的一系列的外伤有关的叫跌、扑、闪、挫。特别是这个闪，是不是？怎么闪了一下腰？事实上我们经常这样站立，长期处于这样一种状态。还有一些呢是什么呢？经常趴在桌子上，这样弓腰驼背的一种方式，只要时间一长，它都会引起这个方面跌扑闪挫，泛指一切外伤，是吧？好，所以在这里呢，跟这个外感内伤或者是挫伤导致腰部气血运行不畅或者失于濡养，这就是我们经常所讲的疼痛不通则痛两个方面，一个主次不通，第二个是什么？亏虚不运，是不是？虚而不濡，两个方面。它引起了哪个地方呢？腰际或者脊旁部位，就是在腰。关键一个，我问一下，腰在哪？要叫你描述，你描述不出来了，是不是？腰在哪？我们系皮带的地方就在腰，是不是？对，有些人的皮带不知道垮到哪儿去了，是不是？啊，下面的话呢，我们看看这个病。古代来讲呢，对这个病的啊腰痛来讲，归纳的比较多一些啊。而很有名的啊，很有名的是《金匮要略》的肾浊，是不是？《金匮要略》的肾浊，张氏医通杂病源流稀浊，他对这些腰痛的话，风腰痛、寒腰痛、肾虚腰痛、气滞腰痛，还有淤血腰痛这一类。虽然说很复杂，但是来说病症又很简单，也不多，是吧？它分也就是两个方面，啊，分也就是两个方面。
那么腰痛的话呢，很多原因，现在你看的这些情况的话呢，不是风湿免疫科的病，就是骨科的病，还有一部分的话呢，偶尔有一点点是内科的啊，现在分科就不一样了啊。下面呢来分析一下它的病因病机。因为腰疼我们就可以这样分，第一个在腰，是不是部位在腰，部位在腰的话呢跟谁有关系啊？跟肾有关系。肾的话呢主要是因为什么原因啊？主要是因为肾虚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肾无实症，只有虚症。那么肾的虚症从哪里来呀？两个方面，第一个先天禀赋不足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方面是什么？后天折丧太过。后天折丧太过跟什么有关系啊？第一个自然衰退，谁都管不着，是不是？管不了的叫年老。第二个是什么呀？就是疾病。第三一个呢，那就是烦恼过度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在这个方面的话呢，年老疾病和劳逸所伤，这都是后天折丧太过的原因。关于这种疼痛有两方面，第一个虚不如而痛，实是主持不通而痛。那么虚的话呢，我们讲这个跟肾虚有关系，所以跟肾虚有关系呢，这就是肾虚的几个特点，我们就不需要重复啰嗦了，是不是？好，不需要。关键是这个实症是气血不通，气血不通主持不通的话，那这个主持跟邪气有关。邪气的话有两个来路，第一个内生邪气，第二个外感邪气，是不是？外感和内伤。外感的话呢是风寒暑湿燥火六炎之邪，那么六炎之邪到了腰这个地方的话，以什么邪气为主？腰以下为人体下部，属阴。为人体下部的话，什么邪气容易侵犯啊？湿。湿有什么特点啊？能够发生什么变化呀？是不是寒湿和湿热？那这个内伤的话呢跟什么有关系啊？我想内伤饮食和情志，对不对？内伤饮食导致的问题是什么？还是产生湿邪，是不是？所以在这里头，对吧？啊，湿邪下驱。第二个呢是什么？内伤情志。情志的损伤跟什么有关系？气滞。气滞的话呢，在这个问题上还会出现什么问题？血瘀，对不对？那么淤血的这种产生的话，这种体表部位的淤血还跟什么有关系？跌扑闪烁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病因您看一下，第一个外邪侵袭，风寒湿热之邪啊，一般来讲这个湿邪都会兼加着风寒湿或者风湿热，对吧？也可能湿热，也可能就是湿邪。第二个方面的原因就是体虚年衰，体虚年衰，对吧？体虚的话就包括很多了，对不对？就包括范围很广，泛指正气亏虚，那么就有疾病的原因，有身体本身的原因，还有遗传的因素、饮食的因素以及劳累的因素等等，导致正气亏虚。好，再一个呢，就是跌扑闪烁，是不是？跌扑闪烁导致外伤。好，这种跌扑闪烁的话，
不在于我们讲一定要怎么样傻着，是不是？他有些时刻就是长期维持一个体位，他就容易出现这种问题。比如说你弯腰弯久了，哪个人托你叫，突然叫你一声，你很奇怪，一看怎么样啊，就那一下有可能你的腰就被拉伤了，腰部肌肉就被拉伤了，知道吧？好，就以前跟你们讲过那个肌肉的力量，你不要看我们要提个东西很难提得起，是不是？但是东西到了你肌肉里面去那就不一样了，钢板直到你的腿上面去怎么样啊，它就拉弯了，是不是？拉弯了啊！我就跟你说过，我见过一个年轻女性，年轻的跟你们年龄差不多，就上了一晚上网，上网通宵，然后伸了一下腿，那个腿啊好像是有点麻，他就伸直一下，就那一下他就感觉到一股疼痛，那股疼痛呢就刚好把他的脚腕 踝关节的那里头的几个骨头，踝关节那个地方上不是有很多骨头吗，小的吗，之间有一个骨头就拉裂了，就是裂掉了。肌肉有些时候这个闪错是不一样的啊，那脚痛嘛，是不是？那脚痛的话跟着复苏也不管，哎，他讲哪个症啊，我的脚痛，脚痛他一想，嗯，你挂神经科吧，虽然我一看呢他就踝关节那个关节那个地方痛，怎么回事啊？他就想，哎呀，我就伸一下腿，伸一下腿的话怎么样啊，因为他一直来讲处于一种体位，肌肉的话呢怎么样啊，收缩痉挛，他一伸突然收缩，那个力量就把他的骨头就拉裂了。那个力量只要是什么呀，不在于你怎么样，我们人家经常拉没事啊，哎，他就那么巧，就只要那么巧他就完了，是吧？拉裂啊，拉裂。病机，基本病机是经脉闭阻，腰腹失养，外感腰痛是风寒湿热这些外邪闭阻经脉，气血运行不畅，而内伤腰痛就跟肾虚精亏、腰腹失养有关系。另外的话呢，是跌扑闪错，它导致气滞血瘀、经脉不通，它是医学主持，是不是？我们经常会说，哎呀，他突然之间好痛，为什么好痛啊？擦了气，真正的叫擦了气，这为什么叫擦了气？突然的一个活动以后，肌肉的收缩是不是有个异常？所以我们有一个平常的话叫什么？叫擦了气，对不对？真正的什么是擦了气啊？这就是一个扭伤，是不是？跌扑闪错的一个特点，啊，跌扑闪错的特点。病位在腰部，病位在腰部。脏腑呢跟肾有关系，经脉呢涉及到足太阳膀胱经、任脉、督脉、冲脉和带脉啊。病理性质有虚实两个方面，是不是？虚实两个方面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疼痛，疼痛有两个方面，第一个气滞不通，有些阻滞，这就是实症，还有一个呢正虚不濡，不能濡养，这就是虚症，这就是虚症，对吧？啊，这就是虚症。好，下面讲诊断。关于腰痛的诊断，腰部疼痛为主症，是不是？为主诉，啊，为主诉。但是这种腰痛的话呢，我们书本上分了两类，一个叫急性腰痛，一个叫慢性腰痛。那么急性腰痛有什么特点呢？就是起边比较急，病程比短，稍微活动引起一侧或者两侧的腰部疼痛加重，脊柱两旁常常有明显的压痛，腰部这两边。事实上是什么？我们这个腰大肌，是不是？好，腰部这个肌肉会引起疼痛，引起疼痛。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急性腰痛的话呢，它有很明显的拉伤史、跌扑闪错史，是不是？跌扑闪错史，我就已经是遭了好几次了，是不是？这最近一次就是因为。为什么冬天？冬天衣服比较短，有些时候是不是比较短的腰部比较冷，
比较冷的话，一冷刺激肌肉是不是比较紧？你一活动不注意的时候，是不是容易拉伤啊？所以很容易拉伤。那次拉伤是什么呢？就是因为上厕所，起来的话呢，把工作服再穿一下，再穿一下的时候怎么样？幅度大了一点，拉伤了，痛。一痛的话呢，他讲：“哎呀，你这个拉伤了，赶快怎么样啊？骨科给你搬一下，一理它就好了。一理的话呢，冬天就没注意另外一个问题，本来就是因为冷，冬天的话把衣服给弄下来呢，它撩开衣服的话，一冷的话呢，肌肉能放松吗？放松不了，那样一拉更痛，就糟了。那次痛了3个多月，啊，这就是四川话所讲的。”叫什么？伤筋动骨100天，啊，真正的3个多月才好，啊，这是真的，好，3个多月才好。以后的话呢，就不能动，稍微弯腰时间一久，比如讲，到你们这边我就不能趴在桌子上，趴在桌子上休息的话呢，我怎么样啊？那就起不来了，啊，一起来会怎么样？他就必须撑着腰起来，会痛，啊，这怎么搞的呢？在一小的时候，看旱的时候，农村里的干活，挑担子，对吧？挑担子呢，挑水看旱嘛，是不是？拉一下，那个两个手拉起来，他要起来的时候该怎么？该转腰吧，是不是？那个桶在水里的浮力是不是大？不需要用劲，他离水的时候突然使劲，一拉怎么样？就听到咕的一声。第二天怎么样啊？还坐不住了，一起来的时候他就必须这个样子起来，所以落下了这个病根，稍微不注意他就痛。这跌骨闪错的话，这是急性腰痛，这是很明确的，有一个急性外伤史，啊，急性外伤史，这是很明显的，啊，这是很明显的，啊，小时候不注意啊，啊，小时候不注意，做事有些时候的话呢。也是很着急啊，很多时候呢都是不经意之间使自己受伤了啊，受伤了。慢性腰痛，那现在的话呢怎么样啊？留下了这个病根，就成了慢性腰痛。站久了，坐久了，腰一弯，怎么样？受不了了啊，它就会痛。所以病人的话呢，这个时候病程比较长，长眠难愈，腰部眼痛。或者酸痛，常常因为体味不当，注意体味不当，劳累过度，天气变化这样一些因素而加重。天气变化倒没什么，我主要是因为体味不当，是不是？很多时候的话呢，弓腰驼背的，或者有些时候的话呢，需要弯个腰做一个什么事，只要超过5分钟。那肯定起来的时候那就不得行了，他必须要慢慢的起来，而且是必须用手给压住啊，慢慢的立起来，否则的话不行的，起不来的，起来很痛的啊，很痛的。所以体位不当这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因素啊，最大的一个因素啊。现在的话呢不能也因为这个病家务也不敢做，是吧？以前的话家里头的那些电器啊，要拆洗的事都是我在干，现在要拆洗的事要弯腰啊，都干不了，就算了，请人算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只能请人叫那个啊，不行，会痛啊，会痛，这很难受啊，很难受。这个病常常有居处潮湿阴冷、湿水冒雨，更多的叫跌扑、挫伤和劳损。劳损是现代的观念，现代的说法，而中医来讲就属于跌扑挫伤这几个方面，啊，跌扑挫伤这几个方面，啊，辨证鉴别，辨证鉴别的话呢，就是我们书本上的第一个鉴别，什么背痛啊、垮痛啊这一类疼痛，怎么样啊？部位不一样，这都好鉴别。要注意的话呢，是什么呢？就是腰痛和肾痹，肾痹，痹属于什么呀？属于痹症，只不过现在是肾痹，是骨痹，日久发展而来，腰背僵直弯曲，
不能屈身，行动困难，所以要跟肾比，腰痛跟肾比，臂怎么样它也会疼痛，知道吧？而肾臂的话呢，它也是在腰部，所以呢它就腰部疼痛，这是它共同的特点，知道吧？但是呢它这个时候骨，所以它就有腰背僵直，不能够屈伸。而腰痛的话呢，也它也因为疼痛而去弯曲，怎么样屈伸不利，所以这个是特别要注意的。肾痹属于痹症，你讲痹症有疼痛腰痛的话呢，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属于腰痛啊。痹症的话呢，除了腰部之外，它其他的还会疼痛，活动不利啊。这种肾痹有可能从它的描述来讲，类似于现代医学所讲的什么病，强直性脊柱炎，是不是啊？类似于强直性脊柱炎啊，这是他的相关检查。那这个呢就是三个科最重要，骨科、神经科，还有一个呢风湿免疫科啊，这三个方面。那这三个方面当然也要注意的是什么呢？腹部脏器，是不是腹部器官的某些病变会引起腰痛啊，会引起腰痛。下面讲辨证论证。辨证论证，辨证要点分清楚外感、内伤和跌扑闪烁不同的病因。外感起变急变成短而伴有外感见证，内伤起变眼细腰部酸痛病程缠绵反反复复病程比较长，有脏腑见证，特别是肾虚见证。跌扑闪烁这一类的话呢，它就明显的跌扑闪烁病史，明显的跌扑闪烁病史啊，这是它的特点。当然也就是说有外伤，有外伤啊。有一段话，这一段话呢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一般来说腰痛不已属肾虚，痛有定处属死血。什么痛有定处啊？按着那个地方，哎，就这个地方痛，是不是？好，所以叫痛有定处属死血。往来走痛属痰积，哎，我们一般来讲痛处不定，要么就是属于风，要么属于气，是不是？他就这里就讲往来走痛属痰积。腰冷身重遇寒激发属寒湿，或痛或止属湿热。但是其源无不有关于肾，为啥呢？腰者肾之府也，都跟肾有关系，知道吧？但是肾是不是都要补肾啊？不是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方面呢你可以了解一下啊，这个方面这段话觉得呢还是概括的还是比较好啊，概括的比较好，而且呢也有我们书本上所没有的内容，比如说往来走痛属痰积这一句，是不是啊？往来走痛属痰积这一句，也就是说有新的内容啊，也有我们教材内容的什么概括啊，这种概括。治疗补虚泻实啊，补虚泻实，感受外邪属实，与其余邪通络，寒湿宜温散，湿热宜清利，外伤腰痛治宜活血去瘀，通络止痛。而内伤腰痛它就必须要
配补肾固本，兼顾肝脾。好，兼顾肝脾，这就是它的治疗原则。好，那么对于正直会补的腰痛，杂病源流稀浊的腰痛，我们书本上有，大家课后的话呢去复习一下看一看。好，它的原文，哈，原文就是说标本虚实，你该怎么样去看，哈，去怎么样去。下面讲分证论治。第一个跟实有关系的寒湿腰痛，寒湿腰痛，这就是张仲景所讲的肾浊之病，是腰痛，腰部冷痛，重浊，就是腰部冷痛如坐水中，腹重如担五千钱，他就是这样说的，啊，说沉重，冷痛，啊，腰部冷痛重浊，转侧不利，逐渐加重，静卧，病痛不减，寒冷，炎雨天气，疼痛加重，这是它的特点，啊，这是它的特点。舌之淡，苔白腻，脉沉而迟缓，脉沉而迟缓，这就是寒湿腰痛。寒湿腰痛它的一个特点就是天气变化，腰痛在加剧，这种天气变化就是寒冷或者烟雨天气，它最大的特点。当然腰部冷痛，腰部冷痛治疗要散寒行湿，温煎通络，代表方肾浊汤，也叫干姜灵竹汤，干姜灵竹汤也叫肾浊汤。重浊的意思啊，肾浊汤，这个寒重的话呢，干姜灵竹，是不是一个温一个利湿，如果说再是寒冷的话呢，阳虚比较重，痛比较重，该是加重什么呀，是就是附子啊，细辛啊，这一类都可以加啊，都可以加，可以考虑一下，是不是。如果湿重呢，可以加上祛湿的苍竹薏仁，也就是这种疼痛的话，你可以跟痹症附苍，对不对啊，痹症的话是不是它也是痹阻经脉，而事实上疼痛的话呢，我们讲了很多啊，很多肾虚的话加杜仲三季参虚断，也就是在寒湿的基础之上呢，在驱寒湿的时候也可以加上补肾的药，只不过你要注意补肾这个药是不是不能爱邪呀，对不对，这是用药的时候要注意的一个问题。第二个，湿热腰疼，湿热腰疼，湿热腰疼的话，那这个是腰疼或痛或止属湿热，有这么一句话是不是，所以变成的疼痛的话呢是或痛或止，这是一个。二一个，湿热的特点怎么样啊，是不是有热而痛啊，它这种灼热的特点呢不算很明显。好，那病人的话呢是腰部疼痛重灼而热，暑湿烟雨天气症状会加重。您讲寒湿烟雨天气会加重，暑湿这个湿热为什么还会呢，因为湿邪和热邪它各有因为邪气不一样而加剧，活动以后可以减轻，身体困重，小便短促，舌苔黄腻，脉乳涩或弦涩，治疗清热利湿，舒肩止痛。书本上用的代表方四妙丸加减，是吧，四妙丸加减。
那么我们讲尾针的话呢，有个加位二秒丸，是不是？加位二秒丸，啊，那这个丸四秒丸和加位二秒丸对于这个湿热腰痛哪个要合适一点，你还是可以去考虑一下，啊，考虑一下，比较一下，能不能用？当然，在这里头的话呢，你在这里头这样想的话，当然有些时候会有一些困惑。这是因为你对方剂了解不深，是不是？那么我这样让你做的意义的话呢，就是加深您对中医方剂、对中医理论的一些认识。注意一个配方，是不是？好，它药都可以这样用，为什么有些用了就会好，有些就不会好？啊，一个辩证，有些时候的话呢，用上这些药，有些时候确实是不如我们讲的什么辩证丝丝入客，你想的道理好像是这样，吃下去反而没用。为什么？就是辩证当中的话有些东西没认识到啊，没认识到。第三个，淤血腰疼，淤血腰疼这个时候腰淤血疼痛的特点是如锥如刺，对不对？疼痛可以剧烈，是吧？淤血的话呢，可以在夜间，也可以是烟雨天气而加重，是不是？但是淤血是怎么来的，这有个病史可以参考，对吧？也就是说病人可能有外伤的病史，对不对？有外伤的这个病史，好，这个是可以从供参考。也就是外伤的病人，我们很多时候都要注意到淤血，但是是不是外伤的病人全部都是淤血啊？它可能寒湿和湿热是不是可能夹杂在一块呀？对不对？比如讲上节课我给你讲的，抗美援朝朝鲜战争的一个老兵，是不是？那个老兵怎么样啊？他有一个疼痛，有个外伤，但是呢，他又这个时候经过寒冷一冻，怎么样？这个时候说不定寒邪、泥寒、沉寒，这可能也是存在的，对不对？这也是存在的。所以几个病因共同存在的时候，这就是病情的复杂性，病情的复杂性。也就是病人的话呢，不会像书本上讲的那么简单的，你就要考虑湿热寒湿跟淤血一起存在啊，跟淤血一起存在。那么淤血的病人的话呢，会有舌质紫暗，或有瘀斑，或有瘀斑，是不是一定有啊？不是。脉色摸得到吗？摸得出来吗？你有这个特点吗？你对于色脉知道了吗？色脉我看你记得到脉形是什么？色脉，你只记得到那一句话，如青刀刮竹。我就告诉你不要去记这几句话，记这句话怎么样啊？误导你。你懂什么叫青刀？你刮过竹子有这种体验没有？有吗？有。哎呀，还厉害啊！我觉得好多人都没有这个体验，是不是？什么叫青刀刮竹？那个竹是怎么样的？是吧？那么你去看一下色脉，它的正一般的那个正面的描述是什么？沉、细、迟，这三个特点在一起就是色脉。你去看一下。所以你讲色脉沉细迟合起来色脉，比你那个如青刀刮竹可能不一样。我就讲你要是记青刀刮竹，你去体验这个，我跟你说你永远不知道什么是色脉啊，永远都不知道什么是色脉。你要去搞清楚啊，注意什么样才能心中意了啊，心中怎么样了，把这个了字搞清楚，如何使心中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再来探去指下。你心中了了以后，这是第一步，
你要是心中未了怎么办？指下明了的东西，你觉得明了，那都是没明的，那都是假的啊，那都是假的。既然是淤血，必须要活血化瘀，疼痛要通络止痛。大家方生痛逐瘀汤，生痛逐瘀汤，通窍活血汤，少腹逐瘀汤，血府逐瘀汤，这几个是王千仞的秘方，还有个阁下逐瘀汤，是不是都记得吗？考试的时候都给你画过，哎，要注意，是不是？它有哪些相同的，哪些不同的？为什么不同？它的这个时候的话呢，你去搞清楚了以后，有什么特点啊？您对配方、对治疗有一个更深的认识，啊，更深的认识。这是淤血药同，然后是肾虚药同，啊，肾虚药同。肾虚药同的话呢，有两大部分。肾虚，肾与元阴和元阳，是不是里面含有元阴和元阳？所以肾虚腰痛它就有肾阴虚肾阳虚的区别。当然您讲肾中阴阳亏虚，在张显月来讲怎么样，它不分，但是不分的话它还是分了，但是治疗的话呢，它主是阴阳双补，但是即使是阴阳双补，它还是有阴阳侧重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还是有侧重。所以的话呢，在这个方面你是要搞清楚的。肾虚腰痛，那么虚症疼痛的特点是什么？眼痛，是不是？那么眼痛你要讲肾虚，那就要搞清楚阴虚和阳虚。阴虚有什么特点？阴虚内热的特点，是不是？阴虚内热，所以的话呢，它就有心烦少寐、五心烦热、口燥咽干、面色潮红、手足心热这样一些特点。更多的话呢，是舌象和脉象，舌质红少苔，脉细而素，这是阴虚。阴虚的话舌红少苔，甚至是光薄无苔，这是阴虚的特点。口燥咽干，口燥咽干，啊，口燥咽干的表现跟口干口渴的表现是不是还是有些差异？但是这种差异相差会很大吗？有些时候病人可能描述的时候你就分不清楚了，对不对？他到底还是属于口燥咽干，还是属于口干口渴，对吧？啊，既然是肾阴不足，所以他必须要滋补肾阴，濡养经脉，代表方走归王。既然知道肾阴虚是走归王，知不知道肾阴虚用什么了？好，知道肾阳虚，好，肾阴虚用走归王，肾阴虚肯定就是用的什么右归王，是不是？好，一般来说是这样的，好，一般来说是这样的。我们看看肾阳虚的肾虚腰痛，肾阳虚的这种腰痛来讲，作为一般的病程，一般的疼痛它都是一样，只不过伴随症状不一样。为什么？怕冷，喜温，喜暗，是不是？不耐劳累，啊，这样一个症状。那么阳虚表现的话呢，少腹拘急，面色缓白，知冷畏寒，啊，知冷畏寒，这是它的表现。舌质淡，脉沉细无力，舌质淡，脉沉细无力。治疗补肾壮阳，温煦经脉，右归王加减，右归王加减。好，这就是肾虚腰疼。关于腰疼的话呢，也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。好，你就分清楚寒湿、湿热、淤血、肾虚。肾虚再分两个方面，一个肾阴虚，一个肾阳虚，其他没有什么特点。
那么腰疼的话呢，知道分针论治代表方就行了，好吧？啊，您大概了解，因为后来的这种治疗会不一样。好，课讲到这儿。